咱们接下来讲单词的背写方法。啊，我在讲单词背写方法之前，先跟大家说一下，啊，我们这个单词必须得先读得特别熟，然后才能找到方法。啊，我的这些方法都是建立在读熟的基础之上的。啊，你这个单词读熟了以后，这些方法才能起作用。好，那咱们接下来往后看，看这个红色的 red 红色的，大家这个单词先看一下日和这个的是不是汉语拼音呀，对吧？一说 red 这两个字母就会写了，那么前提是你的汉语拼音得特别熟啊，如果你的汉语拼音不熟的话，你就想不起来。那我们通过读音知道这两个字母，然后这加个 e， 这就是红色的，对吧？我们会写了这个红色的，大家看一下，我们在这儿再写个 a， 这个是 read， 对吧？这个是读，阅读，读书，这个read， 会了这个读，在前面再加个 bread， 面包 bread， 还是这个 read， 前面写个 SP， spread， 这也是一个单词， spread 是传播， spread，